好，大家好，今天我们呢主要是讲一下这个斐波那契工具里面呢它的里面的几个关键的数字是怎么来的，讲一下这个逻辑啊。第一个是讲这个通过从这个0.382开始讲了，0.382、0.5、0.618、0.707、0.786、0.886、1.13、1.272、1.414、1.618啊，0.382是怎么来的？它都是通过0.618开始展开的，就是0.618开始展开的。0.382是0.618的平方，0.618的平方等于0.382啊，0.5是1的一半啊，0.5是1的一半。0.707是怎么来？0.707是一半的，就是根号2啊，根号2是等于1.414，然后除以2就是0.707。0.386是什么？0.786是根号下0.618等于0.786。0.886是什么呢？0.886是根据4次方啊，0.618的4次方等于0.886啊，这是这几个。后面这个1.13是什么？1.13是0.886的一个导数，就是1除以0.886等于1.13。1.272是怎么来的？1.272是通过1除以0.786，也就是说这两个，这个跟这个啊，这个跟这个，它就是我们 AB 等于 CD 的一个导数啊。1.414就是0.707的导数，0.707这个0.707这个导数啊，0.707这个导数就是这个到这里来啊。1.618就是0.618的一个导数啊，它们都是一个。这个你们如果能把这个东西明白了，然后这个斐波那契工具就很好用了。这是一个，今天就讲一个这个，今天就讲这个，其他的这些东西，下面的这些就可以看可以不看，最主要的就是这几个啊，大多数用法都是在这里。好，今天讲的就是这个，然后明天再讲一下，今天是礼拜六。礼拜天的时候再讲一下里面的一些关键的用法，它是怎么产生的，通过0.618、1.618它是怎么出来的，自然界这些东西怎么出来的，明天讲这个，在宇宙中，在大自然的里面东西，好吗？好，今天就这样子。